的各位好朋友啊，这个大家晚安哦。这个是叫 VVIP 品酒会啊，来介绍这一款。找我一起工作，然后包了一家这个公司找我，我进去我做过的 trainer， 七个礼拜在苏格，再来格蘭利威的酒厂上班。whisky 是40度比较多，46，它是48，酒精度比较偏甜，有水果味出来。那当然，可以去喝。所以你先问一下味道。第一个要分 caramel 就焦糖、白飞糖跟黑巧克力，有没有人要说是什么样的味道？就是借用场所，对对对，就是现在非常。